Hahaha <laughs> <laughs> 不要这么紧绷了。哎，同学们注意一下，之前老师不是说要去法国吗？嗯。那已经确定了。老师下礼拜就会飞。这么快？现在回来吗？要看状况啦，目前应该是还不会。 所以啊，下一班是你们最后一上课哦，记得啊该交作业记得交一交。环境就两个作业啊，好了，继续。嗯、你想知道？我要送你减肥药，那你变瘦一点，我脚踏车就不爆胎。你很烦，你车上哪有爆胎、啊？哼。 你要干嘛？我明天要准备考试啊。那我明天早上九点叫你起床。那你早点洗澡睡觉、哦。嗯。拜拜。好好回家吧。七年？不知道。 八九十年，这跟你说不知道没？你都没有规划、啊，工作本来就没想那么多、啊，你该会去那边工作、结婚，然后就也待在那边吧。哦，我画好了。<開>嗯，你觉得佩君会喜欢吗？ 아, 토바로 못 참는 거? 나叫, 飞扬. 음. 어, 那今天这样子哦老头你今天可以待我一点快点想画什么 我们来比赛，谁刷的比较快？啊，杜、就、总、是，你输了就戒烟。那你输了，花一百颗苹果。啊？为什么？你画的很丑。你长得也很丑。你输定了。哎、欸，你干嘛？你这作弊、欸！哎。 这样太贱了吧！啊啊！哦哦，对。你最好是这样的。好，比赛结束。你作弊，谁理你啊？先给我来个苹果。 发个钱给我，这没天理呀！ 陈贤那边画画。去老师那边，为什么不可以帮他这次真的不一样。一樣好嘛，你等我一下。谢佩轩。干嘛？转过来喏。不要。转过来哈、啊。一百天快乐，亲爱的谢佩轩小姐。 我们将在明年毕业季出发旅行去德国、法国、智利、印度、埃及、荷兰。最好可以去那么多地方。我可以赚钱啊。才几岁怎么赚 t seven，你上次才帮我过生日、啊。十七岁连机车都不会骑来赚钱？谁说我不会？我拿着。 嗯嗯嗯嗯，嗯嗯嗯要生来吗？不要<呀>。安全一谁怕啊？你？才猪了、啊！你才是猪吧？你才是啊！ I'm sorry I didn't tell you. Sorry, okay? Just stop yelling at me! Okay, fine, fine. I'm done with this. Excuse me. 不算了，要重画。为什么？你加别的东西、啊。我真得很漂亮啊！重画，重画。你要不要再看清楚一点？我看很清楚了。那你丑吗？你们在一起多久？两年多了吧。那你们刚才为什么吵架？哎呀，其侣本来就会吵架啊。我家是母羊座的，脾气很差。 你也没这做的、欸，好好笑啊、哦！<笑>那你们会结婚吗？会吧。生小孩？小孩好麻烦哦。那结婚干嘛？你想想看啊，有一个人在家里等你，陪你聊天，这样不是很棒吗？那有没有结婚又没差？有，当然有差、啊。结婚是要给一个人承诺哎、欸。 你结婚证书的，无聊，啊？你来两吧嗯。这是你的素描本，哦，对啊，很久以前买的。 偷袭，襲成功。逢生无影剑。<laughs> 真的烂，没做这早没别招。沒招有。哎呦。注意看好。哪、哎、呀？牵发制人。我要赢了。很烦。他不會让我。我才不要你。 叫我！谁要救你啊？我啦！我不要。又奇怪。韩姐。 什么意思？我不是故意的。什么意思？欢迎姐。第一次是什么感觉？什么第一次？去作案啊！你问这干嘛？你不要管那么多。 你就告诉我吧，第一次哦，很紧张。那最后呢？什么最后？我说做到最后呢？就做完了。 我跟你说，而且呢，心情不好的时候都会这样。看,啊、看，后上看。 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讲。 你做咩？嗯走走 우정가사람들 우리가 말하는데 아니면 s o 왜죄 你知道吗？这世界上好多好多事情是一开始就注定好的，但就算是注定，也不是每個人都可以发现。我希望我永远不要发现。你也勇敢，勇敢有什么用？当然有用啊！他让你变得很诚实。 那你呢？如果骗自己可以很快乐，为什么不能一直骗自己？所以欺骗自己很快乐，凌晨经你很快乐，你真的很快乐。你有资格说吗？ 头发变漂亮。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讲。 可以不原谅我没关系，可是我有一件事情一定要和你讲。其实我喜欢男生，我喜欢，我喜欢陈琦。当然我也喜欢你。 是不是那种喜欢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 干嘛、啊？你欠我的一百颗苹果嘞！他那,那个又对我没什么好处。那不然这样好了，我们来交换条件。你什么时候画完，我什么时候接。你在法国我要怎么知道？我可以回台湾寄给你看啊。白痴。 这东西放在我家。祝你早日长高，早生贵子。走、啊。